嘿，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多伦多的地产经纪于浩。今天我想给大家说一下，在多伦多有两个非常好的社区，也算是全加拿大比较知名的两个社区，一个叫 Forest Hill，就是我们说的森林山，一个叫 Rosedale，就是我们说的玫瑰谷。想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两个比较有名的厉害的小区。森林山大概是在什么地方呢？大概就是在Eglinton 以南和圣克莱尔之间，圣克莱尔以北，然后介于在这个 Avenue 和这个 Bathurst 之间的这个小 block。然后Forest Hill 为什么好呢？就是因为它是最早的这个犹太人居住的集聚地。然后这里面的房子呢，几乎都是50的宽，然后60的宽。然后也有一些更宽的，如果是到70左右的宽，它的价格就会很贵。然后它里面还有一个非常古老的，将近有200年历史的一个男子私校，就是我们说的Upper Canada College UCC。Avenue 呢这条路因为 Upper Canada College 而转弯，然后会换一条街的名字。如果你沿着 Avenue 往下走，在过了 Eglinton 之后，你就会发现，那个地方就是Upper Canada College， 就是我们说的最有名的男子私校，也是全加拿大最有名的一所男子私校。Forest Hill 大多数的这个居住者，如果他们有孩子在读这个小学或者初高中的话，一般都是把男孩子送到这所学校去。还有一所女子私校，就是也是在那个小区里，叫 Bishop。这个私校呢也是非常棒的一个女子私校，所以我在那边看过好多房子，只要是他们的就是卖家的这些小孩子，几乎都是从那里毕业的。毕业之后，他们有的就是去读美国的大学，有的是读多伦多或者加拿大这些顶级的一些好的大学的专业。所以这个再说一下，这个小区呢，它还有一些除了这个学校是非常有名的，然后它的这个房子也是非常悠久的历史。你在外面可能看到它的房子是非常古老，比如说是外面都是那种老石头，像城堡一样，像中世纪的城堡一样，像可能是1920几年、1930几年左右造的。但是如果你进去看到它里面的翻新，它里面的装修可以说是不输于我们说的在多伦多翻建的任何一个豪宅，都不输于这个地位。同样的 Rosedale 也是这样的。然后再说一下 Rosedale 呢大概是在什么地方？大概是在圣克莱尔以南，然后 Bloor 以北，圣克莱尔和 Bloor 之间，然后在这个 Bayview 和 Leslie 之间的这一段，这个 block 就是我们说的 Rosedale。Rosedale 其实，Rosedale 其实它是没有翻建的房子的，就是我们说的那种，从把房子推掉，从 foundation 推掉之后，然后浇筑混凝土，从头到尾一起做的这种房子，Rosedale 其实是没有的，几乎是零。Rosedale 为什么没有呢？因为 Rosedale 几乎所有的房子都是 heritage 的，就是都不允许翻建的。但是除了外表面是那种比较古老的那种感觉，里面所有的装修可以说是 high taste 这种高品位的这种房子呢，装修呢，它甚至比这个我可以说比多伦多任何好的豪宅啊，翻建的豪宅的装修都要上档次。这就是 Rosedale， 它不仅做的古老，它是古老和现代结合的一个小区，同时呢 Rosedale 也是这个离downtown最近的小区。因为它比 Forest Hill 比森林山还要近，玫瑰谷，因为它下面就是 Bloor， 你完全可以步行到 Bloor， 过了 Bloor 就是downtown了，你完全可以步行到 Bloor 去的，所以这个两个小区是非常非常的漂亮的。我再说一下环境，罗斯蒂亚给人的环境呢，就是有一点色彩，有一点缤纷的那种感觉。你在外面走的时候，它不仅仅有绿色的枫树，它还有一些不同颜色的一些树，参天的都是，因为它有将近150年了。
Forest Hill 可能要更新一点，它将近是100多年的左右的样子。那 Forest Hill 呢，它的这个树的环境呢，相对来说，要比较的没有这个 Forest Hill 那么的明亮。我觉得更多的是一些绿色和红色的一些枫树为主。当然这两个小区的Forest Hill 的优势就是它的那个lot， 它的 size 会更大一点。它有很多就是40、45、50，甚至50、60、70的房子。如果是一个 lot 是在50左右的这种，大概是要卖到300多万、350、60万左右。如果说是更大的 lot， 在那边如果一旦过了60的 lot， 就要卖到很贵，可能就要卖到600万到700万左右。然后 Rosedale 呢是玫瑰谷的房子呢，它的 lot 比较小，没有那么大，很多都是35、40的 lot。但是它的优势就是它离downtown非常的近。可以说，如果是在downtown工作的人的话，完全不用开车，是可以走路到downtown工作的，这就是它一个非常大的优势。这两个地方呢，它都有地铁。Rosedale 是央街的这个地铁线，它专门有 Rosedale 这个地铁站，然后 Forest Hill 它有西面的一个地铁站，所以它两边都是有地铁覆盖的。包括 Rosedale 下面有 Broad 的这个横向地铁线，这几个都是非常具有特色的卖点。第二点我再说一下，就是对于我们中国买家来说，如果说你要去做一个纯粹的一个投资的话，就是说你买了重新装修或者重新去出租啊，我觉得这种高价位其实是不适合去投资的。你可以去考虑，比如说北约克的一些房子啊，甚至万景啊、旺仕啊、Oakville 啊这些房子。但是你这种，因为它最低价就要300多万了，所以你如果说是去用300多万去投资一个房产的话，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是不是特别值得的。这两个地方为什么那么不值得，还那么热呢？就是因为它比较适合自己去居住，就像一个古董，一个古董，一个珍藏品，你一旦买到了它，你就舍不得去把它放掉，你去持有它好多年，它的价格上涨也是非常好的。在最近的这个多伦多这个下跌的趋势中，这两个小区基本上是没有怎么下跌，所以说它们的抗跌性也是非常的好。我会建议就是，它很适合一些有一些文化的中国人，而不是说是简单的就是说我带了一笔钱来投资，他们的孩子也要去读书啊什么的，像国内的一些70后，英语说的比较好的，然后文化层次又比较高的，其实很适合投资，居住啊、投资啊，在这个地方，包括他们的孩子，如果是直接是小学或者初中，然后去读了Bishop 或者说是 UCC 的话，他们可以一直就去上到那个大学，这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居住。同时他们居住环境也很好，这里基本上是90%的白人，然后有4-5%左右的这个亚裔在里面居住，当然就是可能说华人不是特别多嘛，但是这几年也有很多进去，华人不是特别多，小孩子你会说不适应啊，但是我们现在居住的真的就是这个西方的环境，不适应也得去适应，所以我觉得，这一部分人还是非常去适合去购买这个地区的，就是我们说的就是高级知识分子。当然，你购买了完了之后呢，你也要舍得去花钱。一方面是对房子进行整体的维修和维护，另外一方面就是你的前后院真的是不能够，和别的地区一样，这个地方的前后院真的做的是非常好，需要每年都要雇人去做，你要舍得花这些钱。如果说你舍不得花钱的话，这个房子买到之后其实是非常，如果不保养是非常让人心疼的。这两个小区，所需要的一些费用很大，但是说到底了，你说你买了一个古董，你也需要去维护，去花钱去
去清理它，去整理它。所以房子这种一般的房子也是如此，更别说这种高级地区的高级房子。同时这两个小区也是身份和地位的一个象征。如果说你拥有了这样的房子，就像你就读于国内的清华大学啊，你就读于美国的斯坦福大学啊，多伦多大学啊，你可以报出去哦，你是住在这个小区的，你的这个一下子你的身份地位，包括你的社交圈，可能都不太一样的。所以我建议，如果说你是一个想在加拿大投资居住，然后预算又较高的人，不妨去考虑这个两个小区。你看一下，你去转一下，你去看一下的话，你一定会觉得这两个小区就是应该说是加拿大数一数二的一些好的小区。行，好，谢谢大家，今天的topic 就做到这里。